有时想放空一趟，转个身背对着窗，不接触别人的肩膀，自己帮自己成长。暴风雨一场，我看到了阳光和那坚强的模样。人生的路上，隐藏那份倔强，是爱为我插上翅膀。逆光飞翔会更有力量，我知道我要去的方向，只要放下心中的脆弱和悲伤，就能痛快地大声歌唱。你们几个先把手头上的活停一下，我正式宣布一下，珍珠从今天开始就又回来上班了，来，表示欢迎。行了，都忙吧。珍珠啊，这些是客户刚送过来的衣服，要求呢都写在这个本子上。老规矩还记得吧？当然。给。那我就出去一下。林姐，你就放心吧。辛苦了，大家辛苦了。珍珠啊，快一点了，一会儿他们就回来了。哎，你这是干什么呀？哪有这样摘菜的？行，妈，我搞反了。行了行了，我来吧，你去淘米。快快快，一会儿他们回来了，快。哦。哎，珍珠啊，你今天是怎么搞的？这米都不淘就煮了？对不起啊，妈，我现在去。行了行了，你去接小齐吧，我来淘米。Thank you.
妈，我回来了。还知道回来啊？你看看现在几点了？为什么这么晚回来？对不起啊，妈。晚上去哪儿了？去奶奶家了。去奶奶家？去奶奶家为什么不告诉我们一声？不打个电话回来？不知道我们在担心你啊？你说，今天晚上你到底去哪儿了？珍珠啊，你怎么现在才回来？你不知道你妈妈一直等你到现在，以后不许这样。对不起啊，爸。好了，别对不起了，赶紧睡觉去。珍珠啊！哎呀，算了，赶紧睡觉吧啊。就是回来的晚一些吧，你何必生那么大的气呢？我不是担心他回来的晚，你不知道。什么知道不知道？珍珠是做完家务去奶奶家的，现在又平安的回来了，你还想怎么样？我觉得他今天根本不像是去奶奶家。那他能去哪儿？你看他回来慌慌张张的样子，像是去奶奶家吗？我觉得他在外面肯定有事儿，你不要乱在意，珍珠不是这样的孩子。我不是说他不好，我只是觉得他今天很可疑。要不是你拦着我，我肯定能问出结果来。好，好，好，那我们今天先休息，明天啊，你接着问啊。哎呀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佳佳，我昨天活没做完就先走了。珍珠，你有事儿就去忙你的事儿去哦。你看你昨天的裤脚都砸歪了，你把你自己的事儿先忙好啊。就是，你就别跟这儿添乱了，回家给小儿子做饭去吧啊。你说在家享享福多好，你来这儿干嘛呢？朱大姐，昨天我们家真的是有急事儿，我来吧。哎，不用不用，我来啊，你赶紧回去吧。珍珠。就别逞能了，昨天忙得那么晚，脸色都不好，回去休息吧。这钱是大家伙凑的，拿回去给孩子。哎，大家抓紧时间，赶着交活呢。婶婶，啊，珍珠，这是给奶奶的钱，您收好。这个，对不起，我现在只有这么多，辛苦婶婶了，又得还债，又得照顾奶奶和娜娜。不过我以后会想办法多挣点。你最近挣钱了？我找了个工作，刚开始有点不顺利，不过我想以后会越来越好的。哎，我不跟你说了，我还得回家做饭呢。我有工作的事儿，先别告诉奶奶。
先走了。哪儿来的？啊？什么哪来的？哪来这么多钱啊？是什么哪来这么多钱啊？叫家里的，咱们家怎么会有这么多现款啊？啊？你藏私房钱了？没有。好你个红又蓝啊！咱们家现在还欠着债呢，你敢藏私房钱？你想造反啊你？真的没有，妈，这钱是珍珠刚才拿来给我还债的。现在又没有上班，哪来的收入啊？你别蒙我了吧你！真的妈，你不信你打电话去问问珍珠。没想到珍珠还是挺孝顺的，您说她都嫁出去了，还想着帮家里还债呢。那是不是她看着债主逼咱们还钱，她又出去打工挣来的？哎呦，她带着孩子呀，就够辛苦了，你怎么能要她的钱呢？妈，哪个女人不带孩子啊？她是你侄女。用小辈儿的钱，你就这么安心啊？给我，不给，给我，不给，给我，不给，你给我，我不给，给我。Thank you.
爸妈，我回来了。你过来，珍珠，你这是怎么搞的？家里有这么多的事情要做，你为什么偏偏要出去工作？我告诉你，你只要一天是何家的媳妇儿，你就必须跟我待在家里，哪也不许去。小雨，行了，你别插嘴。你有没有为小琪想过啊？将来人家要是问小琪，她的妈妈是做什么的，她怎么回答？她的妈妈是裁缝店里的小裁缝，难听吗？真是。小雨啊，珍珠也没做什么对不起我们何家的事情。珍珠啊，你妈妈说的对啊，家里有好多事情要做，你就不要出去工作了啊。妈，下次不会了。没有下一次了。青姐奶奶，这么晚了，您怎么来了？哦，我来，是想找珍珠说点事儿。啊，来，屋里请，屋里请。好，好，谢谢。奶奶。小月，来，珍珠，你来了。亲家奶奶，你好。这么晚你怎么来了？家里有事儿吗？啊，哎，请坐，请坐。好好好。刚才我在外面就听见屋里乱糟糟的，是不是珍珠又做错什么事儿来了？这孩子呀，总是笨手笨脚的。亲家呀，你们可多担待一点。没事，没事。亲家奶奶，刚才我是在说珍珠来着。这孩子也不知道什么，像中了邪一样，偏要出去工作。你看这大半夜的出去，我们家人多担心啊。对对对对，本来。我不想说这个事儿了，就怕你们给误会了。你看看，还真给你们误会了。那我就直说了吧。这是珍珠给我送去的钱。我们家欠了一大笔债，这两天债主登门闹得鸡飞狗跳的。我跟我儿媳妇一直在想办法，但是至今还没有什么起色。珍珠是个懂事的孩子，他非要出去打工，也就是想帮我们还清这个债。珍珠这两年带着小琪，多亏你们照顾，他也比以前懂事的多了。早就应该来谢谢你们，可我们家这个事情一直不断，还经常有麻烦，这不就一直耽误下来了，真的。很不好意思，很不好意思。原来是这么一回事。珍珠，你这个孩子也真是的，发生什么事情你该告诉我们呀，别老是自己一个人扛着啊。我是不想奶奶和婶婶太辛苦，娜娜孩子上大学，所以我想能挣一点是一点，也不想给爸妈带来负担，所以就没告诉你们。我跟你说过多少回了，家里的事不用你操心，有我呢，你只管带好小琪就是了。你说这孩子，亲家奶奶，这事儿我们知道了，以后家里有事儿告诉我们一声，我们一起帮忙解决。是啊，我们现在都是一家人了嘛。谢谢，太谢谢了，太谢谢了。哎呀，珍珠这个孩子也真是的，什么事都愿意一个人扛着。他为叔叔的事情出去工作是好事，我理解。可是他为什么不告诉我，要瞒着我呢？他也是为了我们着想。你想啊，要是他把这件事情告诉我们了，我们会怎么办？我们肯定会想尽一切办法的帮助他叔叔。他是怕我们操心。
这么早就起来了？改衣店是不是挺忙的？嗯，没有，妈。做不完就带回家来，早点回来，不然晚上小琪睡觉不安。您是同意我去改衣店了？光耀，你起来了没啊？谢谢妈。猪猪，这是今天刚到的，你就放在最显眼的位置。好的。那猪猪，你要记住了，同款式的要放在一起。如果客人试完了，你还是要放回原来的位置，这样就不会乱了，知道吗？嗯，知道了。好。小李，这里没有摆整齐啊，这一排要整齐一点。放在那个衣架上面，这边可以吧？嗯，对了，比较成熟一点的款式呢，就放在上面，然后比较少女一点的款式就放在这里。老板好，张总，你知道吗？我觉得我请你来我公司是我最明智之举，我肯定没有选错人。我很喜欢你现在布置的样子。谢谢，你喜欢就好。辛苦吗？没有啊，还好。我觉得很有挑战，我也很喜欢这份工作。那就好。对了，别再叫我张总了，叫我梅子阿姨。OK， 梅子阿姨。怎么样？昨天看了可风，有没有什么感觉？就还是那样啊，没什么改变的。啊，对，那也对，几年了都还是那个样子，像个木头一样。我告诉你，他还是单身。嗯，我听我爸说过，越是沉默的男人，越是有魅力哦。哎呀，哎呀，来来来，我别说这个了，我带你去那边看看。好，满意了您再来啊。不错，手头还挺快，跟五年前一样。虽然我这几年没上班，但是小琪的衣服一直都是我做的，所以也没算落下。算我没白教你。行了，歇会儿吧。啊，没事儿，我一会儿就弄完了。等一下把他们弄完之后送到这个地址，到了之后打电话，早去早回啊。好嘞。我就是王雪萍。哎，不好意思，把衣服都给你弄扎地下了。没关系，没关系。哎，我刚刚是太着急了，找地址来着。不急不急，衣服就交给我了。那谢谢您了。您可以帮我在这上面签个字吗？小妹妹，你还有什么事儿吗？衣服是你改的吗？改的真不错。嗯，你这么年轻，手艺就这么好，将来呀，
肯定会有很好的发展。谢谢。最近我这里有一批不太合适的衣服，想再找你改一下好吗？是什么样的衣服啊？40多件套头衫，但是孩子们穿起来不太方便。不方便？那你想要什么样的款式呢？我暂时也没想好。这些衣服都是捐赠来的，要给10岁以下的孩子穿。那些孩子比较特殊，都是残障儿童。怎么会有这么多的残障儿童呢？我们这里有个天使慈善基金会，这些孩子呢都是我们收养的。创立这个基金会的人太善良了。你也是在那儿工作吗？是的，我在那里已经做了很久了。那你想要拉链式的还是钉扣式的呢？我倒是没什么想法。总之，对于咱们普通老百姓没什么区别的套头衫，对这些孩子们穿起来却是非常的麻烦。那要不就要连体式的吧，这样脱穿都比较方便，感觉也会舒适很多。连体式，这种款式比较适合小孩子。我用舒适的布料把上衣跟裤子拼接起来，您看这样行吗？是个好主意。我也是刚刚想到的，不知道做出来会是什么效果。你要是觉得行的话，我就回去跟冰姐商量一下。那小妹妹，谢谢你来，就照你的意思做。要不要先付定金呢？啊，不用，我就先做做看，拿出来一件，你要是觉得合适，我就照这个做；如果不合适，我们再修改。你想得真周到，谢谢谢谢。哎，没事儿，啊，那你先忙吧。这个衣服我帮您送回去吧。好，那谢谢你。在哪个房间？203房间。好的，那我们就先走了。再见。再见。现在是非探视时间，您不能在这儿逗留。我女儿很依赖我的，你就让我见一下她嘛。那也不行，这是医院的规定。况且您待在这儿会影响其他病人休息的，您还是先回去吧。爸爸，麻烦您了。我跟你们说过多少次了，你不能吃糖。你不知道自己的身体状况吗？你不想出院了？听见没有？眼睛看着我，低头低头就会低头。还有你们几个，如果让我发现你们再给他糖吃的话，你们的糖我也通通扔掉。为了惩罚你们，罚站5分钟。你是谁啊？这里是病房，没事的话请你离开。凶什么凶啊？就是个医生嘛，什么了不起？怎么可以这么对他呢？这样他以后在小朋友圈里怎么混啊？受不了了。小朋友，嗨，小朋友，你叫什么名字啊？秀飞，多可爱的孩子！爸爸妈妈呢？怎么不说话？你别害怕，有姐姐在。如果是刚才那个医生不对，我就找他理论去。因为我叫你很久，咱们一直都很歧视我。太过分了！家里穷就可以这么对待你吗？他一直都是这么对你们的吗？你们等着。
这个都帮我包起来。好的，这边买八十件。多少钱？ 小飞，姐姐给你买了点心，快吃。可是张英真说，我不能吃点心，不然他就会骂我的。没关系，你不说我不说，他不说，不会知道的。来，看着，慢点吃。哎，不谢，好不好吃？哎，来，这个好不好？再拿一块。 把东西给我吐出来！哎，你干嘛呀？你知不知道你闯大祸了？来，走。哎，快送急救室！哎，这几天要多注意他的血糖状况。哦，知道了，张医生。 真聪明啊！爷爷，你可以帮我拼一拼吗？哎，爷爷拼不了这个，你自己弄吧啊！爷爷帮你拼，来，等会儿爷爷戴上眼镜啊，来来来，珍珠啊，宝宝，你们去商场了，小琪没有练琴吗？妈，看这琴要不还是别让小琪学了吧？为什么？为什么不让他学了？ 小琪他不喜欢，再说了，你也看到了，他学这么长时间一点进步都没有。有什么喜欢不喜欢的？小孩子学东西还要看他喜欢不喜欢。小琪没有进步，都是你惯的。志伟像他这么大的时候，每天练琴乖乖的，哪里像小琪那样费劲的？妈，
这每个小孩的性格不一样，喜欢的东西肯定不一样，您不能按您的要求去要求每一个小孩子。再说了，小琪他不喜欢小提琴，他说了，他的理想是当一个建筑师。我当了大半辈子的老师了，轮得到你来教育我？小孩子应该怎么培养？难道你比我有经验？小孩子懂什么理想？大人是干什么的？大人是引导他的，像你这么惯着他，小琪将来怎么成才？妈，您这样不对，对小琪不公平，他应该有自己的人生。珍珠，你这是在教训我吗？哎，妈，哎，怎么了啊？爸妈，我们回来了。哎，你相亲相的怎么样？还是老样子。哎，你怎么也回来了？哦，路上刚好碰到哥。爸，妈没事吧？哎，你们歇着吧。哦。我是不是说错话了？没事，没事啊。是交了个女朋友，因为一直都是他奶奶做小工供他上学，他又怕奶奶太辛苦，所以高中一毕业就出来工作了。志伟，这个女孩子不合适你。妈，对不起，我知道我错了，我知道我做事有点鲁莽，那我回头去给我们经理道歉，总行了吧？这还差不多。改变一下对珍珠的看法。其实，这次说服我的就是珍珠。志伟，志伟，这件事情没得商量。这个家有他没我。好好拉多好啊，守家住。不对不对，这儿拉的不对，你好好看看这个谱子是怎么拉的，是不是错了吧？家好，重新拉一遍。奶奶，祖先，对不起。小琪，来。是奶奶不好。奶奶，你别生气，我不闹了，我好好练琴。妈，昨天我说。
说的话有点太重了，对不起。没事。我昨天想了一个晚上，小琪应该有他自己的爱好，我们不应该强迫他。是我太自私了。以后小琪想学什么，由他自己决定。其他的都可以由着他来，但是妈，你放心，小提琴我会让他一直学下去的。曾许下心愿，愿有一个人和我并肩。长路短短，我曾说出誓言，要和一个人牵手浪漫。阳光太刺眼，我曾努力分辨，谁是我命中注定的缘。阴雨绵绵，我曾默默伤感，谁在撩动我心弦，你何时出现。不需要语言。